说起星爷周星驰参演过的电影，步步都可以称得上是经典之作。而今天我们要说的人是林子善，也就是电影《喜剧之王》中的红爷的扮演者。从16岁就开始跟着周星驰演电影，到后来被人们所认识。火了之后的林子善没有继续走演员之路，而是凭借他独特的生意头脑，年纪轻轻就和朋友合伙开了公司。因为为人仗义，口碑好，所以生意一直很红火。后来把生意又转向了影视界，事业上的顺利也使他积累了大量的财富，为自己购买了数辆超级跑车。这辆红色的法拉利 F12 Benetta 就是他的座驾之一，搭载六点三升 V12 发动机，百公里加速仅需3.1秒，全身采用20种复合材质制造的铝合金车体框架，并大量运用碳纤维材质组件，将整车的动力性能发挥到了极致，售价高达530万人民币。另外，他还拥有一辆黄色的兰博基尼小牛，这辆2008款盖拉多 LP5604 也是他经常使用的座驾之一。动力方面真的是狂暴酷炫屌炸天，他搭载5.2升 V10 发动机，百公里加速3.4秒。最大马力达到560匹，这辆小牛的型号为5604的原因也来自于其最大马力。空间方面，这辆兰博基尼盖拉多在超跑界都算小的了，乘坐姿势基本属于躺着，很多地方都有翻毛皮材质，但是颜色比较单调，不过还是够炫酷。这辆08款的小牛当时的价格在388万元人民币左右。法拉利 F12 Benetta 和兰博基尼尼盖拉多相比之下，你更喜欢哪一款呢？